水果摊上最没架子的就是橘子，10块钱能兜走一大塑料袋，但你绝对想不到，这玩意儿的家族史要是扒开来看，简直是一部少儿不宜的伦理大戏。别的水果拼的是怎么长得甜，怎么好储存，柑橘家族拼的是什么？是海王般的开枝散叶。你以为橘子、橙子、柚子、柠檬在植物学上是各论各的兄弟？哥们儿，整个柑橘圈的底色就俩字儿：混乱。把时间线往前推，上古时期这家族就3个老祖宗：皮糙肉厚的柚子，娇小甜美的橘子，还有个半路出家的香橼。这3位那是真不拿大自然当外人，天天搁那儿跨界联姻。柚子和橘子看对眼了，生出了橙子，橙子回头又跟老祖宗柚子好上了，搞出了葡萄柚。香橼跟橙子一凑合，得酸掉牙的柠檬诞生了。这哪是正经植物学，这简直是希腊神话。达尔文要是活在柑橘园里，进化论的草稿估计都得撕了重写。抛开作风问题不谈，柑橘这玩意儿的设计感堪称水果界的军工级防弹衣。你回想一下，小时候是不是都干过拿橘子皮呲打火机或者呲同桌眼睛的缺德事儿？那外皮上密密麻麻的小坑，里面装的全是极品易燃精油。这玩意儿是干嘛的？防虫啊！哪个不开眼的虫子敢下嘴，一口下去直接给它辣的灵魂出窍。你说皮太厚不好剥，人家内部直接给你做成了模块化设计。里面那层白色的菊络，学名海绵层，既能防震又能保水，甚至还自带分装功能，一半一半全给你隔开了。你以为它是为了方便你跟朋友分享？别自作多情了，那是人家为了让鸟类和小型哺乳动物吃的时候，能精准的把种子分批次带向四面八方，这心机深不可测。所以柑橘一出海，那对整个世界直接就是降维打击。大航海时代听说过吧？那时候水手在海上漂着，几个月吃不上新鲜蔬菜，天天得坏血病，牙龈出血，浑身溃烂，一死一船。结果怎么着？一筐一筐的柠檬和柑橘运上甲板，直接把这海上绝症按在地上摩擦。你以为英国皇家海军当年称霸全球是靠火炮射程远？错，他们是靠全员啃柠檬啃出来的日不落帝国。到了欧洲贵族圈，这玩意儿的身价更是被炒到了天上。法国那个最爱显摆的路易14，对，就是建凡尔赛宫那位，为了冬天能吃上口新鲜橙子，硬是砸重金盖了个带地暖和全景玻璃的剧院。那这股席卷全球的资本风暴，最后怎么就化作了咱们本土的国民记忆呢？这就得提一个让无数80、90后孩子无法拒绝的白月光——糖水橘子罐头。平时吃橘子最烦的就是剥那层白丝和那层透明薄膜，嚼不烂还塞牙。但在食品工业的暴力美学面前，这就不是事儿。工厂用极其精准的酸碱中和法，把那层膜退得干干净净，只留下最饱满、最晶莹剔透的果肉，死死锁在甜到心趴的糖水里。小时候物资多匮乏啊，平时谁家舍得天天买零食？只有当你发高烧，嗓子疼得像吞刀片，躺在床上哼哼唧唧的时候，家里的长辈才会像变戏法一样掏出一个沉甸甸的玻璃罐头，伴随着起子撬开铁盖那啵的一声，你拿个铁勺连着冰凉的糖水带果肉一起送进嘴里。那一瞬间，果肉在舌尖爆开，清凉的汁水顺着滚烫的喉咙一路滑进胃里，什么发烧感冒，什么浑身酸痛，好像直接好了一大半。后来我们长大了，自己赚钱了，吃过澳洲的脐橙、日本的粑粑干、新奇士的红柚。但当我们真的生病难受，一个人躺在冰冷的出租屋里熬夜加班时，最想念的依然是那一口软烂甜腻的橘子罐头。